好，不是。门这边。车厢蹦迪了。2小心啊！遥控器 UP 主可以开发一下看看。带过。被种草了，这个是方便，而且主要是我们俩一样，对啊，很好带。还有前面的朋友，友好的交流，各个百大 UP 主都在拍照。百大 UP 主。UP 主，哎 ，UP 主。在非洲的雪山，这也太神奇了！开始开杂志封面了哈。这样，你是1号参选，我是2号，好吧？3号。好，来，请求让个机会。扔到石头上算2个水标，好吧？再见。我很专业的，真的。Round 1。来喽！来。哇！2个，你这是3个。加入水花，水珠，好吧？压喽，来。第二位，快！哇！真的有哎！也是3个吗？好厉害，2个。我服了，打平了哎！哈？咋这么远？这位选手，东北3省因你蒙羞。Round 2。山东济南。现在我们出从济南的24岁选手吕世恒，用右手划出小曲线，左手拿水瓶子，试探，再试探，这什么时候能试探完啊？2000 years later， 用无数次试探给观众留下遐想的空间。这铁球到了，2次，恭喜我们的上海选手！采访一下，来，您的获奖感言是什么呢？获奖感言是什么呢？这一次专门去非洲训练，请问有什么收获呢？请问你在非洲过程中遇到什么困难呢？请问你有女朋友吗？我们广大的女粉丝都非常的关注这个问题呢，请可以回答一下这种问题吗？没有吗？我们这广大男粉丝也是这个问题。Meanwhile， Hello, it's me. I was wondering if after all these years you'd like to meet to go over everything. They say that time's supposed to heal ya, but I ain't done much healing.